即将进入一期稻作收割的季节，虽然农政单位鼓励农民用生物分解的方式来处理稻梗，但议员陈鸿忠表示，纵谷地区种植的稻作品种稻梗比一般来得粗，加上一期稻和二期稻间的时间很短，生物分解不及。他也要求县政府应该要找出稻草烧与不烧的平衡点，不要让农民无所适从。每到一期稻作收割季节，总有许多农民以焚烧方式处理稻草。但议员陈鸿忠特别说明农民选择焚烧的原因，也希望县府应该体恤农民，研议解决的方法。去大家烧稻草啦，会使烧无啦？这当吼无受着无稻草无烧吼，是对农民的困扰足大的呢。啊，这中央吼，搁管制甲遐尼严。是，尤其是关山地区种这30毫啊，你就知影，你做处长应该知影，这30毫啊，伊稻梗是足粗的咧。是。啊，这嘛无烧吼，根本你要到补产的时阵，这稻梗拢袂烂啦。是因为咱一期做跟二期做中间的时间较短啦，所以这无毋对。系啊。是。啊，你即马吼，你嘛无烧，你即马稻头稻果嘛无烂，随到补产哦，拢着水源，这黄啊拢会死，你敢知？我知是。所以包括包括改良场这遮拢有做介侪菌种的迄种试验啦。这个菌种吼，伊个症状都袂赴啦。农民一直反映吼，根本都袂赴啦。啊，即摆吼，佮叫人去买机械大型机器，就是要扫个稻草的啊。这农民还佮加开一笔钱啦。啊，这从这啊，当拢叫农民一直开钱，这嘛毋是办法啦。处长，你敢？无较好想法。甲陈员报告吼，因为咱嘛鼓励，因为介侪迄个农业事业性废弃物的处理厂，拢有来咱遮咧询问讲，看有倒就有适当的场地吼，通互因去即个废弃物处理厂啊。啊，足侪阮嘛拢鼓励因，若讲真的要设厂的话，嘛是爱甲咱的稻干这部分，会使一定爱考虑。所以吼，即马渐渐伫要挂掉啊，我开始就搁烦恼这稻草的问题。是。因为吼。这嘛无烧，农民是无法度搁补产，足困扰的。啊，烧咧就爱搁罚钱，是咪？所以处长啊，想办法咧，看有啥物良方，也是用稻草做伙收起来。从中强调，农民靠天吃饭，县府若一昧的取缔，农民的处境将更加困难。应该好好研议，找出烧与不烧的平衡点，才是最佳的解决方式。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。